大家好，这里是阿伦才的生活频道，要为你带来的是录音用品开箱哦。好久好久都没开箱哦，最近在录制另一个分享的专辑，叫做《湖声画集》啊，希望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关注一下哦。好，那我们来看看今天要开箱的是什么吧。哦，那叫什么呢？叫做 Outdoor Folding Kitchen Shelf。 户外折叠厨房置物架，嗯，它有一个中文名称的话，应该是叫做“物洁。对，它的代号呢是 N H 二二 J U 零一五，极夜黑是一个黑色的置物架哦，重量呢也非常的挺蛮大的，七点三五公斤。好，那我们来拆开来看一看吧，好，久都没开箱喽。 用的呢都是挪克，多数都是挪克这个品牌的。从中国运到这里，藏呢这个箱子有点残货喽。哦，打开呢就是这样子喽，一个袋子，比较薄的。 这一个是罗克的贴纸、嗯，让户外成为一种生活方式。嗯，罗克最近好像也把这一个，他不是这一个标语给换了吧？叫做什么？呃，轻松，轻松接近大自然吗？有、嗯嗯、点忘了。哦，这一个袋子呢，其实做的就蛮精致的哦。 那完前面这里呢，就有这一个农客的这一个牌子，仿、哦、皮的这一个 logo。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一个袋子，大概是呃，哎、啊啊，好，大概是六十个 cm 这样子的一个长度。好，哇七公斤左右是蛮重哦。 好，把这个袋子打开来看一看。首先呢，这一个就是那个、啊、置物架的主体吧。好，然后就有这个置物架里面的这一个隔板，一个、两个、三个、四个，哇，这么多吗？所以就代表里面有五层了。然后这个是这个。 用说明书一二三四啊，所以这个置物架呢，里面呢总共有四层的这一个收纳空间。好，这、就是、个啊就是安装的一个说明。好，注意一下呢，好就是这一个板，就是这一个置物架的啊顶部的这一个板面。 它、啊、是纯纸做的，下面呢这里就有这一个龙刻的这一个标志，做的是感觉是很精致的，很滑的。好、啊，后面呢就可以看得到吗？这里就有这种卡扣的部分，就可以连接到这一个储物架子上面。大家可以看一下，就这样子吧。 其实这一个产品的开箱呢，奥运才之前有做过但是不知为什么那个临时的片段不知道在哪里找不到。然后、嗯、其实这一次这一个呢是奥运才买来要自用的、嗯、因为可以看到它的封闭性不错。好，这一个架子。 基本上是组装到七七八八喽。嗯？这是家裡、哦、好，最后呢，再把这个桌板這個，这还附附带了一个灯架哦，看到吗？ 啊，其实这个组装呢，还是有一点小小的错误的。<laughs> 我来看一下这个置物架的这个整体的造型吧。好，这个桌板呢，就是这样的哦，是一个滑面的这个竹制的这个桌板。好，这里呢，旁边呢，还有一个可以悬挂像碗啊、锅啊之类的这个挂钩，有三个挂钩。 好，这个置物架呢，里面它后面这里其实是啊，这一个纱网是蛮厚的，这一个纱网，所以是属于透风好，就是罗克的这个标志，另外一面呢也有这一个啊，这个置物的挂钩哦。旁边呢哇，还有一个这样子一个袋子，而且还有一个这样小小的罗克的名牌。 好，其实这一个这里有点装反了，其实这里应该装去那里，所以这一个灯架会在那一个方向。对，然后这一个桌板其实是要一百八十度转过来的。好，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一个厨的啊，这个抽屉的，还有这个置物架的这个主体吧。好，里面呢其实还没装上这个隔板，总共有四片。 其实呢，有一些人评论说，就是里面用这种拉链式的这一种啊组装的方式，其实相对来说有点挑战性。哦，这里等一下装上去呢，总共有四层，然、哦、后这里就要尝试一下把这个隔板装进去，看一下会不会真的非常困难。哦，我先把这个门开吧。 隔板给装上去，看看怎么装呢？<noise> 这个是一个。非常非常有战性的一个任务。<noise> 或者我在大太阳下做这个任务的话，其实真的是。 充满挑战性。第一层的隔板，看到吗？已经装好了，用这个拉链的方式。第一层呢，相对来说就容易得多，就直接把它放进去就好了。第四层的这一个板，熟能生巧吧，这一个工作可能可，希望这个拉链就可以耐用。所以说呢，这个设计呢。 可能就不太理想，真的有蛮大的难度。二层组装完毕，三层。这单单是这个组装的过程的，我感觉就要花了大概就是十分钟。嗯 抓、啊、到一些窍门，但是呢，老师说呢，这就不是一个最佳的方案哦。毕竟入营的时候还是要快一点方便到一些事。哦、就是，终于组装完毕啦！看你花了好久的时间哦。那我们再来仔细看一看这一个置物柜吧。 好，总共有一层、两层、三层、四层，其实置物空间呢，还算是非常大的。所以每一层呢，就可以可能放碗啊、锅啊，或者是一些食物啊，或者是放衣服啊，其实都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好，其实我们看到呢，这个脚这里呢，其实它是可以做这一个高度的这一个调整哦。 这这一点还是做的比较细致的、细心的。好，这个储物大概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构造哦，四层的储物空间。然后呢，它这一个高度，我们来看一看，这一个桌板的这个高度呢，其实我觉得也是蛮适合的。像我这样子一六七的高度，就大概在我的腰。我在上面做一个啊，放一个火炉呢。 炉灶呢，就煮东西呢，应该也是很方便的嗯好。嗯，还有这个安装呢，其实还没做安、啊、安装对，其实啊这个方向有点搞错了。嗯，不过实际安装起来没有我想象中的这么困难啊，只是这个拉链的部分就有点麻烦了。 就希望呢，可以不必把它拆卸。等一下，我们看一看。下一次如果把它收起来的时候，看看在不把它拆卸的情况下，是不是也可以收起来？不，感觉应该有点难吧。好，这个就是罗克叫做“物结的这一个收纳柜哦，其实非常高大的一个。嗯，其实看起来呢也蛮高级的。好，为什么会？ 为什么会入手这一个啊置物架呢？其实呢，露营的时候很多情况都会下雨嘛，对不对？就是把东西如果都放在桌子上呢，很容易就会被雨水给淋湿了，或者是啊，可能有小动物猴子之类的，嗯，像用这一种收纳柜呢，就可以在晚上的时候把所有东西放进去里面，关闭起来啊，这样的话就比较有安全感了，嗯。 哦、刚才就花了一些时间把这个角啊，这个方向给弄对了，所以呢，名牌在这，牌子在这里，前面呢就是这一个橱柜的开的开口处，然后这一个灯架呢，其实就是在这一个左上角的部分，嗯，这个灯灯架呢是一个不锈钢的这个材质哦，所以非常结实的。 嗯，桌面呢也非常的平滑哦，几乎是没有缝的，所以在上面煮东西呢，这一个高度是非常的合适的。好，我觉得这些挪客的这些户外露营用品呢，其实不露营的时候，在家里也是一个非常好用的这一个置物架。嗯，再看一看，旁边呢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打叉的这样子的一个构造。 看得出它是非常的稳固的。好，就这样啦，拜拜。好，今天的这个开箱就做到这里喽。好，大家喜欢我的频道的话，记得订阅、留言、分享、点赞哦。好，拜拜。